你前天重新开账号都30了，哦，30了吗？快有缘分实抽嘞！ 录影带店有开吗？应该有吧？他没开店吗？应该全部打完了吧 ？SS 跟 S 有差吗？全部都只有打到 S 而已。 这个就可以不理了，反正就是送的嘛。幻日可以开店了，幻日要重新开店了。查封宇宙出动。 查封宇宙5还没打完呢。 10分钟变格解决，可能不需要10分钟。终结包子，闪变包子可以传给自己。 火鹰四级启动，那协议级，末日打得动吗？末日打得动啊！我可是练了有12只角色啦。14战绩点拿一下。 奖励区好啊！咕咕钟狂号者这个东西，拿一个咕咕钟，拿几个命图。 直接打开嘞，上限提高3个，这样子好像该让黑塔上场了。最顶的咕咕钟来了，冒险财富，冒险，冒险总是有赚。12只不包括浮选。 浮选也算半练好了，来了，转圈圈，有。 纯美骑士，那这个金色到底有什么？金色是3个箱子吗？获得2个方程式，获得护盾的时候，敌人会获得包子。 追加攻击会回战绩点，没有追加攻击，前方危险，务必小心。等等，打一打就会换追击队了。
那只是暂时还没有啊。进入战斗满能量，上膛，敬请期待。火萤四式，启动！启动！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开队！考验默契，结冰，好梦成真。又想被揍了，调剂下。我猜这不是免费的吧？已就位。抵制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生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没钱呢？排队来吃枪子了，放马过来。和你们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祭水元神哦，元神，时间对付的。我会为自己卫生而战。没盾牌，真的挺难杀。还是老样子。放我过来，赏你了！魂力暗，点燃星海。这下好像，哎，我觉得这把不算。我觉得这把这样子不太能算。那个，根据大会规章，刚刚那样是不算。三日月，准备上场。有三日月，那可就稳了。人嘞？火鹰四式，启动。受到攻击，偶尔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哼，抵制一切，燃烧殆尽。打他超强的，为生而战，算你们运气不好。公平决斗，和你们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轮宇宙随便过啊，少你了。但要是有银狼了，来更好。谢谢，我们不会继续战斗。恭喜吧，反弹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你能打的吗？你在打？都给我站好了！公平决斗，时间到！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为生而战。护盾反弹，恭喜吧！和你们已经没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旁边会有个小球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
没吃饭？你在打？排队来吃枪子了？加入战场，进攻。朋友们，为什么狗咬我也会被反弹？请享用吧。这狗也有特殊机制。不许跑！都给我站好了。又想被揍了，好多狗啊，好麻烦啊！收到支援。嘟比嘟比狗，我要死翘翘了。你在打？我不想。和你们已经没。要么手枪上膛，哎，要么自掘坟墓。卡了，卡了，那个，有点卡，有点卡。反击就靠你了，三月。提个速，这个对手太快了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能有自信吗？考验墨迹的时候，好梦成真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没想到这对面的速度可以如此的快啊！起跑。抵制一切，燃烧殆尽。我还挺能打的嘛！哇哦！不许跑！你在打？这不只是一点燃星海。点燃星海。来考，绝佳配合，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每个都跟飙车一样，练的速度真的超快。不用管我，不许跑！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应该也打过吧，各就各位，好梦成真，追几队，一下就能解决。丧命已就位，你在打？又想被揍了。小技巧，收到支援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降个攻击力，还是老样子。结冰的几率可以这么高啊？起跑！不许跑！你在打？算你们运气不好。又想被揍了，保持步调一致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，进攻，他不死很硬啊，抵制一切，很快啊，燃烧殆尽，尾声而战，这哪有急迫带动，不许跑，非常难缠。你在打？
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天变的。我出场了。各就各位。好梦成真。攻击，尾声而战。应该打五六，来打五六刚刚好了。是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好操作的这个游戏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虽然我觉得在差分宇宙还是追击队最厉害。这一集给的那些都超好。不许跑！你在打？啊，这一下也能截屏。又想被揍了？没有猫的摇篮，小技巧。收到支援，没有猫的摇篮，但很强啊！即兴表演。不好，讨厌！虽然没有摇篮，但依然很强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就这一点水平，好梦成真。反正都是靠那个方程式在打。来，我出场了。加入战场，进攻。你在打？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来考，收到支援。是朋友们，出事了，出事了，尽情享用吧。我方文斯就有拿到一个无限大招了，还是老样子。不许跑！无限大招真的厉害。气氛已经烘，合眼开场。丧已就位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。这把我也是很有几率可以走向无限大招的。点燃星海，你在哪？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幽影无限大招，这个差分宇宙就讨厌，不一定要用到幽影。即兴表演，尾声而战，算你们运气不好。又跳出来了，嗯，之前没有解过这个，把糖果一直反弹。我想，又想被揍了，调剂下。谢谢。我会继续战斗，点燃星海。好梦成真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这边这么快呀、啊？是朋友们。请享用吧。好啊，还没死，我快死了。加入战场，进攻。各就各位。飞银扑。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没钱呢。受到攻击，
像为生而战，会拿个1500。还没结束，怎么那么电呢、啊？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好啊，1500没了。挺有自信吧？啊，这个还是多拿一点保命。断灭花哦，那就换成别的。打冻结状态下敌人可以这个，火状态韧性恢复降50，拜拜。这把有机会玩流影了。用医者无限大招，先拿着，再刷一手吧。沉默猎手，我猎手好了，沉默猎手好啊。沉默猎手就比较厉害哦。我迪欧现在还存个子弹，看一下状况。需要来寻找一些东西了，奇物骇客，有机心脏，不错，5000分的挑战分。每次成功获得祝福，来祝福。祝福。好啊，被电到了。小扣99%血量。60几滴，每个人应该还有个60几滴，还有护盾在，还有加拉赫补血。永远不要为了黄金狂喜，尤其是公司给的。啊，获得2个随机方程式，没有一个未展开的方程式，上限就提高。40%攻击提高20%，我要展开很多方程式，有难度。随机祝福各一个，包子拿护盾，永远不要开起来了，狂喜，尤其是公司给的雕像跟赏金猎人。上堂，敬请期待。赏金猎人好像是要打的，5个奇物，得到一个巡猎。获得2个3星的祝福，
看起来不错，相当有钱啊这一把。强化两个，哇哇哇，三星的强化了，漂亮，看能不能拿第一个，再拿个两个祝福。玄路啊，玄路还行，祝福补血一下，这里看起来是开不出下一个了，气球商人可以洗掉，是吧？逐末学者会僵尸啊，这是真的会死啊！生命变异低，然后有50%的护盾，冰箱啊！冰箱三回合，加减拿吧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和你们已经没道理可讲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护盾给一半，那应该没那么容易死。来一口，绝佳配合，还是老样子。即兴表演，血至一线，燃烧殆尽，尾声而战，我会为自己夺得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对，没剁掉旁边那个，点燃星海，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，排队来吃枪子了。公平决斗，又想被揍了？还是老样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我马上跟上，点燃星海，保持步调一致。好梦成真，别作乱了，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波提欧没子弹呐、啊，小技巧。我猜这不是免费的吧？放马过来，放马过来，接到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虽然没子弹，但还是蛮。赏你了，都给我站好了，走近点，让我进攻。各就各位，起跑，血至一线，燃烧殆尽，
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这不只是一点燃星海，和你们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又想被揍了。公平决斗，闪电，还是老样子。刘敏呢？伤害一直都差不多这样吧。好啊，冰箱开了。火灵四型已就位，尾声而战。这不止点燃星海。火灵四型已就位，尾声而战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我会为自己尾声而战。不是无法解除吗？能帮他补血啊。火灵四型已点燃星海，应该不会连补血都不行。调剂下，绝佳配合，气氛已经烘，合眼开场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真的，连补血都不行哎！冰箱，这个冰箱好像有点神奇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这不只是一场尾声而战。可以给他上护盾之类的吗？火灵四型已就位，他要撑三个回合也太难。点燃星海，还是老样子。他等这样刮风，顺便就要把那个冰箱给刮死了。来一口，绝佳配合。已就位，进攻，加入战场，起爆，使之一切燃烧殆尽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要过后，这个盾的量已经是想当地极限了。好梦成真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，各就各位。好了好了，进冰箱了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没事，有冰箱能扛。卡了卡了，那个自行已就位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突然卡了，没啥办法。又想被揍了。来一口，绝佳配合。再来一口。进攻。使之一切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我会为自己夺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不幸的波提欧啊，公平决斗。
走近点让我瞧瞧。小技巧，我猜这不是免费的吧？受到攻击，小心脏。这是来自掘坟墓的啊！火灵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。又怎么了，阿波？被控了。为生而战。火云四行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，各就各位，保持步调一致。又想被揍了，来一口。我猜这不是免费的吧？随你们，要么手枪上膛，不然就不自觉飞发的。点燃星海，我有枪啊！我有那个是单体的。为什么还可以动？这不只是为生而战。各就各位。完了，反击。好梦成真，排队来吃枪子了，放我过来，赏你们。我的哦，冰箱开喽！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没劫呢，桑姆已就位，进攻。细胞，持之以剑，燃烧殆尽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哇，公平决斗中招了，这应该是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不需要太担心。点燃星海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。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。点燃星海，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即兴表演，还是老样子，这样会被反弹呢。有点痛，又想被揍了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不停，加速！希望你赶紧从冰箱醒来啊！为生而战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巫术告诉我们，这个冰箱是真的没什么用。我会点燃星海，火云四行为生而战。保持步调一致。小技巧，绝佳配合。这一期的雪衣很强，雪衣应该是每一期都很强，从未落过。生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来一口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噔噔，各就各位，加入战场。细胞，
分，直至一切燃烧殆尽。点燃还要有时间才能练呐、啊，最近在拉阳书啊。受到攻击，尾声而战，就点燃星海。怎么把阳书给弄好啊？火灵四行，你就位，尾声而战。小弟行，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生命纯美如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来了，主角进冰箱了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有点卡卡的。火灵四行，尾声而战。哎，卡了，卡了，卡了！冰箱，哎，冰箱，卡了，卡了，累个，累个，累个。不行，前面的波提欧没存到子弹，回转。布罗尼亚，感谢星穹列车伸出。真的大便，那个东西是真的大便。拿出魄力来，敬请期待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拿出真本事了，无情一只拉条，又想被揍了。来一口，援助来得很及时。嗯，无情的吧。不太能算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有鬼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小弟想，援助来得很及时。哎，开局被控，等下卡了，卡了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提早变身，合眼开场。咱们提早变身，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朋友们，战长享用吧。也是哦，我的满面战长，其实拿出来用一下也不是说不行。收到支援，先加抗，还是老样子，各就各位，好梦成真。使尽一切燃烧殆尽。尾声而战，这不只是一场战，点燃星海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请助我一臂之力，尾声而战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小弟想，援助来得很及时。嗯，火云四起，点燃星海。冰箱，这一战不可避免，请助我一臂之力，就尾声而战。我会为自己点燃星海。冰箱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
没钱呢，走近点让我瞧瞧。来一口。援助来得很及时，火灵四行已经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还在冰箱的时候，我还有好几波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请助我一臂之力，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走喽，从冰箱复活喽！气爆！小技巧，绝佳配合。保持步调一致。看来冰箱还是有点用的嘛。请助我一臂之力。又想被揍了。生命纯美如佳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桑已就位。没那么容易被冰回去了。飞影谱，使之一剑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真是难缠。古罗尼亚也快要进冰箱喽。好梦成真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各就各位，来一口。援助来得很及时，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火云四行已就位。没事啊，拉个条又复活了。以身而战。点燃星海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。为生而战，这一战不可避免。五五的力量，请助我一臂之力，保持步调一致。快进冰箱了！不用管我。OK， 送冰箱了。结束。点燃星海。卡了，卡了。怎么两个进冰箱了？卡卡的，卡卡的。突然卡了一下。要不是突然这边两个进冰箱，哎呀，这个冰箱确实会卡。僵尸，大哥哥别担心，敬请期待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影开场，狼尊白鹿。就让你们看这葫芦里卖的什么。雪衣这边受到支援，也很稳，受到攻击。又想被揍了。生命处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加入战场，有机会。飞，使这一切燃烧殆尽。
这局感觉不太适合他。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这不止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我来治治。嘿，嘿，龙尊白鹿。火云四行以为生而战，各就各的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刘小妹，这边会直接八十等，其实他也不会直接八十，七十五等。张嘴，谢了伙计。装备给的蛮烂的。点燃星海，受到攻击，我会为自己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这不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还是老样子，我马上跟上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没劫呢，我来治治你。五虎，绝佳配合。桑已就位，起爆！起爆喽！进攻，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各就各位，先进冰箱哦，先进冰箱那样子。加入战场，起爆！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。点燃星海，受到攻击，火云四行已就位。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光能量给几点？二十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。你病得不轻。下水！就让你们听葫芦里卖的什么样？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点燃星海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为生而战。他要鸡毛，我也很想知道。火云四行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白鹿是我自己的装吗？没错，他帮我把等级升上来了。保持步调一致，即兴表演。各就各位，好梦成真。原本的装就是顶级吃跳啊，就是等级比较低啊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他这边会把我升到加十二。我来治治你。嘿！我马上跟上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。点燃星海，我会为生而战。我会点燃星海。保持步调一致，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这个鹿的伤害确实有点狂暴。你病得不轻，嘿！不给他降攻击力，他也太威猛了。
觉得最稳的还是让有子弹的波提欧上来处理一下。起爆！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尾声而战。这不止点燃星海，火云四行以就位，尾声而战。受到攻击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这不只是一场点燃星海。小记下。谢谢。我会继续战斗，好梦成真。哎，白鹿是会加最大生命。我来治治你。嘿。你也在打宇宙。他应该在打黑塔的宇宙吧。火云四起，点燃星海。黑塔的宇宙其实我也没打完。就让你们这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生命纯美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这个鹿是什么时候会数落的？我马上跟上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他一定会数一次。即兴表演，好梦成真。还是老样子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保持步调一致。你病得不轻，张嘴。谢老姐，这个确实是有点麻烦了。谢谢。我感觉冰箱要开启了，又想被揍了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降空击力，火云四行已就位，尾声而战。小记下，我来治治你，姑姑。谢老姐，就让你们看看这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！啊，太恼火了！虽然有这个能力，嘿，还没……哎，对，冰箱坏掉了。结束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睡醒了，那我也要来去睡了。为什么他可以突然一直动啊？鹿发疯了是不是？进攻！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好梦成真。保持步调一致，即兴表演。又想被揍了，来一口。张嘴。谢老姐。点燃星海。动的这个频率是有点夸张了。受到攻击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就让你们看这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！纯白鹿，没钱了，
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各就各位。哇，刘颖在好后面啊，他动不了喽。好梦成真，还是老样子。伯伯，你病得不轻。嘿，受得了吗？那会放吗？不会吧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。绝佳配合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八个条把他给过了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即兴表演。他准备电击冰箱了。怎么又有人被电进冰箱了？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又怎么了？好啊，进冰箱了。不自已。卡了卡了卡了。就让你们酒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收到支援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。无极光束，运气不错。合眼开场。受到攻击。各就各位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气泡，又想被揍了，没钱呢。非使之一切，燃烧殆尽。功劳猎物，为生而战，有点意思。我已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第三轮这个发疯，点燃星海。嘿，嘿，龙尊回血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好梦成真，即兴表演。走近点让我瞧瞧，来一口。疗效好，加水。龙尊白露加水。哎，对，登起来怎么剩这样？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这不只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又想被揍，这盘肯定是打到最后啊！气泡进攻，非使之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，目前的局势已经是相当的明朗。马上跟上，就让你们
路里，卖的什么呀？谢谢，走近点让我瞧瞧。还是老样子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该拍一下旁边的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这不只是一点燃星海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，为生而战。感觉刘盈有时候很硬，有时候很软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有时候被等一下就迷迷冒冒了呢。又想被揍了。好梦成真，即兴表演。他有时候不会被打到，不会被打到进这么惨的。白鹿，多回点能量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，为生而战。想不进冰箱，还得靠你这个大招嘞。龙尊的水有减伤。真的是有点伤的，我马上跟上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火云四行已就位。只是一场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那龙尊开大可以减伤哦，早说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小技巧，绝佳配合。好梦成真。龙尊，你又不走。我来治治你。对，又发疯了。桑尼已就位，起跑。飞，使这一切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火云四行，点燃星海。为生而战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绝佳配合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即兴表演，你变得不轻，嘿。他怎么已经开始叠攻击力了？不是三阶才会叠攻击力啊！哎，对，怎么进冰箱了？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我会点燃星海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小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不用管我。别欺负我！哎，
哎，哎，龙尊没把他垫起来。点燃星海。怪怪的，怪怪的，怪怪的。以身而战。点燃星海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。但一切都还不好说，包子打伤害。哎，卡了卡了卡了。这个不能算，卡了一下。最后一把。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。我看白鹿的大，我就开吧。买的什么呀？突然被风动两下。非使之一切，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点燃星打错啦！火影为生而战，动喽！走近点，让我，就这一点。加水！加水！天哪，一定过！虽然有少许的操作失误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我们为生而战。不小心没有让刘盈先穿一下。即兴表演，好梦成真。小技巧。我来治治你，伯伯。谢老姐。还是老样子。就让你们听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气氛能开，别开了，开场，别当降伤用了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多起也算，这是一般的。我会为生而战。这个触手反弹都有机会控制。火影四杰已经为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又想被揍了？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来加个水，我会继续战斗。加个水，比较不容易被秒。感觉关键是要补到帽子。飞云扑，使尽一切，燃烧。好啊，又少踹一脚。点燃星海。三级板关风。准备控，来一口，疗效好，走近点让我瞧瞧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就这点水平，白鹿战绩有加生命上限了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像有，看起来有。好梦成真，气氛已经烘托到可以开场。他补血就有，你病得不轻。绝佳配合，为生而战。就让你们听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
会加十趴，又想被揍了，所以只要满血补就好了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点燃星海，我来治治你，张嘴。绝佳配合，你病得不轻。反正就是给大家维持在满血以上，马上跟上，就让你们听葫芦里卖的什么样。谢谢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我拿到废土克吗？没有，我加权起舞。受到攻击，来一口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，尾声而战。我会不点燃星海，好像是没有遇到。尾声而战，这不只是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，各就各位，好梦成真。绝佳配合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加水，加入战场，起爆！使尽一切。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火云四行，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扛没料，我现在的方阵是我的。你看这包子多痛啊！一致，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看这包子伤害一直砍，各就各位。我火，绝佳配合，就让你看看葫芦里卖的什么样。绝佳配合。包子稳定打输出，尾声而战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好梦成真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，马上跟上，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差点被靠到上西天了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别急呢，点燃，还想开大炮啊？我得要开大炮。他这个大炮应该是开不出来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我来治治你，张嘴。绝佳配合，还是老样子。啊，有要点兵将了。
星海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，火影四行也将为生而战。小记性，还没结束，我还能抢救下。中场休息结束，要让你们看小葫芦里进冰箱了。什么呀？不必那个进冰箱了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一块流萤怎么进冰箱的？又怎么了？我不。绝佳配合，各就各位。生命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又想被揍了？怎么会抓时机点偷袭啊？你病得不轻。谢了黄金，就让你们看小葫芦里卖的什么呀。绝佳配合，别慌啊，能扛啊。好梦成真，还是老样子。这包子的强度可不是开玩笑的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生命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我家的官风很强悍呐、啊！哎，对，进冰箱了。这把不算，这把不算。根据大会规章，刚刚那样是有点怪。流萤死掉，到位，只有可能开场。流萤有可能死掉。支援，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加入战场，起爆！飞云扑，矢志一切，燃烧殆尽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来一口，疗效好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疗效好啊，为生而战。我要在路攻到一半的时候，火云四行点燃星海。哎，对，差那么一丢丢。张嘴，绝佳配合，还是老样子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点燃星海，好梦成真。我不，绝佳配合，拜托弹一下流萤，给他加个伤害吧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。火萤四行点燃星海，这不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
最顺的局就是到这里真心方程就能开呀、啊、保持步调一致，前面没那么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结婚，合影开场。朋友们尽情享用吧。我来，白鹿怎么变三千血了？白鹿长大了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就让你们看小葫芦里卖的什么呀。绝佳配合，火云四行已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。各就各位，很痛很痛很痛。莱卡，收到支援。生命蠢，朋友们尽情享用吧。好，开局哦，不用了。我现在拿的这个祝福，你病得不轻。无果，绝佳配合。包子祝福必过。进攻，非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。这不只是点燃星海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对，那是最好。最好是把方程式拿满之后，然后开追击队。我会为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为生而战，我来治治你。张嘴，绝佳配，气氛已结婚，合影开场。来一下，保持步调一致。又想被揍了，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这不只是一场战，点燃星海。我会为自己夺，为生而战。崩坏的剧情啊！玩完活侠传之后吧。我自己为生而战。朋友们尽情享用吧。点燃星海，这不只是为生而战。葫芦，绝佳配合。葫芦，下小羊，各就各位。桑已就位，起爆，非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气氛已经合影开场。火云四行点燃星海，
继续战斗，尾声而战。哇，这样被拉到这个饼的位置，危险！这个拉条，怎么回事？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调剂下。谢谢，我会继续。应该帮白鹿加个抗性的，以防万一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重点就是要去看看杨叔过得好不好。又想被揍了，走近点让我瞧瞧。帮大家都加了抗，绝佳配合，以免有人被控。我来支持你。谢了，伙计。还是老样子，各就各位。保持步调一致，气氛已结婚，合眼开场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这不只是点燃星海，给白鹿加个抗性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又想被揍了？降个攻击力，调剂下。给你加个抗性，我要继续战斗。就让你们只要大家不被控，卖的什么呀？一切好，独家配合。这个家伙终于是把弱点给我解开了，尾声而战，好梦成真。哇，被他喷了一口，来一口，疗效好，生命纯美，朋友们尽情享用吧。竟然会被喷到这一口，也太伤了吧！不会管我，加入战场，进攻。飞是这一切，燃烧殆尽。没进冰箱，进冰箱了。点燃星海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尾声而战。火云四行已点燃星海，这不只是尾声而战。你病得不轻，补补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没有助兴吗？旁边这个九九原来是不能让他有任何活着的机会。中场休息结束，合眼开场。就让你们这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绝佳配合。点燃星海，这个九九只要一醒就火云四行发大招，尾声而战，各就各位。即兴表演，保持步调一致。张嘴，绝佳配合，我来治治你。嘿，受到攻击，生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又怎么啦？为什么又被干掉了？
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嘎啦嘎啦要发力了，我马上跟上。就让你们看，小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我刘颖突然就死了，又想被揍了，挺突然的。调剂下，疗效好。姑姑，谢老姐。哎，挺突然的，奇怪，刘云怎么死了？再给刘云最后一次机会，我就没看懂这刘云怎么死的。就让你们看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收到支援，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。还是老样子，各就各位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丧，气泡。使尽一切。他都突然被这个打物电了三下。为生而战，我点燃星海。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非常好，星海一直点燃，绝佳配合。关公没事，刚才突然电两下，真的会吓死。火萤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好梦成真，又想被揍了。你病得不轻，姑姑。啊！三口都补自己，火灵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这不只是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你口不好吗？特殊护卫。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我来治治你，张嘴。绝佳配合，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队友说他长不高。记得好像有在一个任务发现了一个可以长高的诀窍，就让你们看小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绝佳配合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忘记是什么？是一个什么东西可以长高？自信吗？别被控，别被控！你病得不轻，龙尊千万别被控。姑姑，绝佳配合，加入战场。气爆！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。点燃星海，这不为生而战，
点燃星海。团长，点燃。朋友们，打打你好。都想被揍了。对啊，是帮他的病人问题。劝你们是不要乱说。来考。龙尊加个抗。好梦成真。嘎啦嘎啦，这个抗合眼开场。为生而战。我会为自己点燃星海。张嘴。谢谢。我会继续战斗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火萤四型已就位，尾声而战。这不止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。非常好，开多。受到攻击。非常好，再开多。这不止非常好，开多。这还不是五个吗？不把我们青雀跟银狼放在眼里是吧？即兴表演，好梦成真，气氛已结婚，合眼开场。太普大人也是不枉多了，绝佳配合。火萤四型已就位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这不尾声而战，就让你们听葫芦里卖的什么呀？绝佳配合，差点上青天了，好痛啊！又想被揍了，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哈努，哈努也能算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。好像早了。张嘴，绝佳配合。有早吗？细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调剂下。各就各位，好梦成真。我的天哪，白鹿！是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变冰箱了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冰的人有点不太对劲啊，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火云四行已尾声而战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？为什么是白鹿进冰箱了？
哪里怪怪的，哪里怪怪的。说不上来就怪怪，说不上来就怪怪。哼，本来不想用这招的。三日月启动。还得是你啊，三日月。有咱俩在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朋友们，冰箱太卡了啦，请享用吧。又想被揍了。各就各位，好梦成真。进攻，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三日月，对啊，反击再上个包子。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点燃星海。我为生而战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，调剂下。多亏你了。嗯，尝尝本王的厉害。这边打个离神。点燃星海。步调一致，上个盾牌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来一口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调剂下，绝佳配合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。为生而战，我点燃星海。怎么连三月都跑出来了？为生而战，只能说三月差分宇宙的神。点燃星海，算你运气不好。嗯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不好冰冻吗？非常容易。好梦成真，基本上都是冷冻出货。起爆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不许跑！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。该我出场了。各就各位，加入战场。飞檐扑火，使尽一切，感觉变身应该扣一下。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。这个花花出来，你在打？又想被揍了？嗯，偶尔也该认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怒躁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。点燃星海，我以为生而战。你在打？点燃星海。我在这个第一阶段，这不为生而战。第二阶段都是来搞笑的。我以点燃星海。步调一致，也不要中离神，没差，还是老样子。不许跑！我太昏迷了。
走近点让我瞧瞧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哎，嘎啦嘎啦的，这个降一回合攻击力是降到对手攻击为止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，提早放置一定不会亏的。来，我出场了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嘎啦嘎啦有一伤，他有一伤吗？应该是没有异伤的吧。你在打？不许打！来一口。都亏你了。嘎啦嘎啦的疾风异伤，有这回事哦。失去一切，燃烧殆尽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点燃星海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编起来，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大招会上急迫一伤，完全没有注意到，不知道他的大招会补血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尾声而战。这把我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小技巧，绝佳配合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就这点水平。OK， 保好我的上。受到攻击，你在打？不许打！只要我的上没有突然爆开，这一切都安全。各就各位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火萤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。不只是一场战役，尾声而战。点燃星海，嘎啦嘎啦原本五星，嘎啦嘎啦这个战斗力确实有五星的等级啊。生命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走近点让我瞧瞧。三月其实自己会解状态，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火萤四行已就位，尾声而战。你在打？我还挺能打的嘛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我也一直都是以为又想被揍了，是有东西帮他挤着。
海口。别被控，我给你了。只要别被控，一切好说。不许跑！气爆！使尽一切，人生还能补血，这么强的一个角色啊！点燃星海。火云四行尾声而战，打，你再打，点燃星海，这就只是尾声而战，不许跑，放风，走近点让我瞧瞧。这里好像得打普攻哎，算你运气不好。偶尔也再拼一次，那么厉害！快救救帽子，帽子要醒了啦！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，我不想一个人，我马上跟上。他怎么死的是你啦？什么东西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死的会是你啊？又发生什么事啦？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气氛已经烘，合眼开场。到底是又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在打？拿出真本事吧！挺有自信的。即兴表演。就位进攻，飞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尾声而战。难道是他的次元斩吗？非常奇怪，我只能说非常奇怪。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尝尝本部的厉害。他就很突然的，先把我晒死。点燃星海。又想被揍了。火云四行尾声而战，不许跑！你在打？保持步调一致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好梦成真。我觉得有一次是结冰打到他，这太亏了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就这点水平，点燃星海，这个还是让他叫那些九九出来的。浮旋，有是有啊，浮旋打就不好打。又想被揍了？浮旋被这家伙 counter 啊！走近点让我瞧瞧。即兴表演。你在打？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气氛已经烘，合眼开场。我演讲的时候被枪击，美国那么危险啊。哎，他怎么没开始？马上跟上！又想被揍了，来一口，绝佳配合，算你运气不好。
成真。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嗯，偶尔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加入战场，起爆，进攻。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我会为自己尾声而战。来，我出场了。嗯，这边又一首帽子，点燃星海，火云四行，尾声而战。这不只是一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好，这么好演出的。哎呦，这边吸点血，回个体。来一口。谢谢，我会继续战斗。还是老样子。哎，对，又怒照了。神奇招式。偶尔也该认真一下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嘿，火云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调剂下，绝佳配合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进攻，丧已就位，起爆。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。最左边的跟这一个点燃到底在干嘛？尾声而战，都想只有这一根会怒照，是不是？来一口，多亏你了。好梦成真。不知道刘盈是怎么死的啦，他有时候会中那个触电跟风化就会死掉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。这不只是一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龙须斑突然反击一下，触电风化都死了，就上西天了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哼，算你们运气不好。保持步调一致。这个现在有点尴尬，他这下好像要喷出来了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
还能抓出来呢？即兴表演，还是老样子。不是吧？小看我了，你在哪？好像还暂时没死。生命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应该没事了。没劫呢。来一口，绝佳配合。火云四行以就位，为生而战。三王啊，三王特别好打。为生而战。我只能说，反而三王到的时候好难。受到攻击，不是吧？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进攻！飞，使这一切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我会为自己夺，为生而战，为生而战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小记下，多亏你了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又想被揍了？说个小知识，佩拉可以解入的什么弱点？来，我出场了。好像我在哪里听过。但我印象中是一个没什么用的小知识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，我会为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，各就各位，来一口，绝佳配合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香蕉，你在哪？要香蕉打鬼。点燃星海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为生而战。算你运气不好。保一手我们的嘎啦嘎啦。要助手的回合，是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加入战场，进攻。不是吧？我还挺能打的嘛。偶尔也该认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你直接带走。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。气爆。飞，使这一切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啊，已经超越了龙尊。这是
八分的。气氛已经烘，合眼开场。不许跑！偶尔也该认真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该我出场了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为生而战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这边看有没有机会拿一万。为生而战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别作乱了，即兴表演。你在打？一万可能是到不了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红豹炎到这了，毫不害怕。我一向都是无所谓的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我不点燃星海。一万分，我来了。下一栋流萤关键，我愣住。不许跑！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。关键一波输出，可以，分数爆表了，最后一关了，不准说越打越好打。我方全体拿能量。获得护盾时，额外获得100%。和弦什么效果？100%的护盾，护盾越来越多了哦。这把看起来确实是会走到离神局啊。击破效率30%。好，去前面用买的。
沃迪欧先存子弹，我正准备找个地方让他存子弹呢、啊。一点，这边拼帝国，还是不太需要拼帝国。只能释放哪一个？火鹰四星启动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，开始清扫。嗯，来子弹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。火鹰四星点燃星海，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小记下，我猜这不是免费的吧？波哥的血有点透明。公平决斗，正常。可你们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那个事件，我也会走战斗、啊。是步调一致，对何必这台词、啊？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放我过来！是吧？打完要来救。少女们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为生而战。该战斗就是得战斗。点燃星海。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可你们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无烟有黑塔在，就也没什么好害怕的。哟，公平决斗，时间到，别客气，请放我过来。找你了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，都给我站好了，公平决斗，时间到，别客气，这顿我请，放我过来，找你了，为生而战，火鹰四星点燃星海。哎，打中一般的小怪是不是不会出三星呢、啊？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这不为生而战。这只角色想抽谁？排队来吃枪。我就看他限定值，我就慢慢抽啊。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点燃星海。来谁用谁？为生而战。那现在要等剧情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无烟用 DOT， 无烟不是应该用黑塔一直转吗？即兴表演，都给我站好了！春春，公平决斗，时间到！是吧？准备直接晨跑，尽情享用吧！难度六全走事件，没料，你这样打没料，跟纯美有缘分吗？可能会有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
我会为生而战。我会为点燃星海。我为生而战。好梦成真。12%，哇，竟然是欢愉哦。讲解量好了。可乐被梦叔叔打。为什么刚刚那里还会扣钱呢？有了，方程式全展开。沉默猎手真的超级强，这东西是超级强。把这彗星换别的。桶中脑好啊，桶中脑好东西。直接100%，结束了，是阿 J 赢了。前方危险，务必小心。上堂，敬请期待。是银之，火鹰四式启动。火堆不升，没钱怎么升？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使出全力吧。纯美的勋章，给你们，已经没道理可讲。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来，动手，成全我。放马过来，赏你们。排队来吃枪子了，公平决斗。飞是治一切，燃烧殆尽。第一次也是他，点燃星海，很常出现。我会为自己为生而战。接受试炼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没钱呢，放马过来，时间到，给你们，已经没到，要么手枪上膛，是很有缘的，自掘坟墓。这不只是点燃星海，即兴表演，忏悔吧，见证荣誉吧。和你们已经没道理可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都是包子打的，乱讲。都给我站好了，公平决斗。一整也打了不少，赏你了。放马过来。怎么没吃饭？纯美的勋章。火萤四行已就位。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，接受试炼。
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为生而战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好，应该更多的部分全都想被揍了，都是离神打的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来对来之前，公平决斗，时间到。放我过来，赏你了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宣誓忠诚，切换预案，见证荣誉吧。又想被揍了。朋友们，踹他个一脚，尽情享用吧。没钱呢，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离神离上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都给我站好了，公平决斗，时间到。排队来吃枪子了，放我过来。纯美的勋章，和你们已经没道理可讲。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疯狂推挑，加入战场。矢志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为生而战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差不多，差不多了。点燃星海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气氛已经该怎么打就开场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，刚才开不是哦，出点小小意外哦。即兴表演，好梦成真。都给我站好了，这哪个先爆，这个先爆。Bang! Bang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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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纯美的勋章，气氛已经烘托到合眼开场。生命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和你们已经没道理可讲，要么手枪上膛，要么自掘坟墓。决斗开始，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火云四行，那怎么秒了？毕竟这是最强的，朋友们，最强的三星方阵，请享用吧。为生而战，有种小气，又想被揍了，没钱呢，就这点水平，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接受试炼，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对，来吃枪子了。就是说到这一区，只要开了三星的方程式，放我过来，赏你了。化身魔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接受试炼。怎么没吃饭？使出全力吧！用全力吧！阿波啊，怎么倒啦？好梦成真，
各就各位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这个要先动，即兴表演，见证荣誉吧！战前礼节，战前礼节。下回合就是纯美的勋章嘛。桑姆已就位，进攻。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。全力吧，为生而战。点燃星海。我会为自己为生而战。接受试炼。这不只是一场点燃星海。正常来说，他这里是动不太了。又想被揍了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接受试炼。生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没劫呢。受到攻击，使出全力吧！出全力吧！抓羊，好梦成真，气氛已经烘，合眼开场。又想被揍了？我得要去哪里啊？接受试炼，来一口。生，朋友们。请享用吧。就这一点水平。纯美的勋章，战前礼节，即兴表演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还是老样子。出全力吧！见证荣誉吧！决斗开始，雕虫小技，有点意思啊！你这个家伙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没劫呢，雕虫小技，生命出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！我们打个离尘出来。没有自信吗？哎，使出全力吧！纯美骑士昏招频出，纯美骑士运气不错。没子弹了，伯提欧。其实这里又是我们三日月上场的好时机了。咱俩在，敬请期待。冻结吧。佩拉三七选一个，气氛已经烘托到了，合眼开场。接受试炼，纯美的勋章。这家伙不大好惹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为什么都没进离神？好梦成真。怎么不尽力神？飞，使尽一切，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。神护之神，三月七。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为生而战。接受试炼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朋友们。
尽情享用吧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春美骑士昏招频出，接受试炼，我一直捞。宣誓中的女人，见证荣誉吧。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，算你们运气不好。偶尔也该认真一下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我还挺能打的嘛。谁先动？你先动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气氛已经烘托，可以开场。春美就来送的。差不多就来送的。春美、无烟都是直接开送，接受实力。这伪王都是来送的。只要让我展开了三星方程式，来，我出场了。就是直接血虐。又想被揍了。生命纯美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接受试炼。生命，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偶尔也该认真一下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就这一点水平。各就各位，这赶紧平平平平啊！即兴表演，接受试炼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点燃星海，为生而战，点燃星海，宣誓忠诚，战前礼节。我流萤速度很慢，幻觉吧。飞使这一切燃烧殆尽，为生而战。走近点，让我就这一点水平。保持步调一致，气氛已经烘托，合眼开场。好梦成真。这不只是点燃星海，使出全力吧。受到攻击，你在哪？还让他使出了一次全力啊。朋友们，请享用吧。就这一点水平。又想被揍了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他打超过200等伤害会加倍。没错。但只要不要让他动起来就没事。各就各位，即兴表演。火云四行已就位，为生而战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要怎么样才可以刚好让那个旁边那个东西爆炸？接受试炼。这不只是点燃星海。接受试炼。纯美的勋章。气氛已经烘托到，合眼开场。战前礼节，
雕虫小技。来，我出场了。你在哪？使出全力吧！全力吧！去吧！火云四行已就位，尾声而战。OTO 没叠子弹的时候爆的。OTO 还是单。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尾声而战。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点燃星海，尾声而战，接受试炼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火云四行，点燃星海。好梦成真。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自己会死吗？死不了。即兴表演，气氛已结婚，合眼开场。气氛已结婚，合眼开场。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朋友们，尽情享用吧。接受试炼。算你们运气不好。嗯，能量呢？桑已就位，进攻，保持步调一致。嗯，好梦。桑姆的能量呢？桑姆都变不了身。见证荣誉吧，战前礼节。他直接冰冰冰冰了。飞影使至一切，燃烧殆尽。尾声而战，点燃星海。你说的没错，是 RJ 赢了。接受试炼。来，我出场了。嘿，咱们三七仔就是这么能打。使出全力吧！不许跑！气氛已经烘托，合影开场。尾声而战。即兴表演，骑士刀。RJ 的胜利，太强了，沉默猎手。宇宙永远的神，沉默猎手。或者说，就算是六，只要选到沉默猎手，就是屌打。太神了，沉默猎手真的太神了，缺六十块。快来机械屋陪我聊天，我在忙。阿杰呢？啊，西路啊，现在很寂寞啊，我只能说我在忙啊。哪里有三十块让我拿一下？六十块，我感觉很有缘欸。哎，有啊有啊有啊，哦，这里还刚好六十块，缘分启动。通讯都不看完哦，一定看完了。来了，只要方程式对了就打得过。什么蓝蓝的天，那个什么毁灭在用的，杀人之后暴率提高 12%， 这游戏的暴率到底有什么用啊？这暴击怎么感觉就没有一个角色需要的。大家都打急迫，谁要暴击啊？哎，我这一把
更是天狐中的天狐，这个真的是超级天狐局。注意敌我形势，拿出魄力来，亮！让你看看我这一把这个亮，好孩子，无情天。就算不是翡翠，放个西瓜也会破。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以此为据，你我都无法反悔。还想继续自讨苦吃？这么大的钻石，这一场拿到的实在是太神了。王子 Human 在零一到零四的哪一个？在第一个0001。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一心同归。说到做到。送你给你，翡翠怎么都抽到了？上礼拜、两颗球，会有雷属性，然后双攻哎，极品，这个真的极品货色。我建议内圈还是去处理杨叔的内圈，让我多待会儿吧。杨叔的是什么？用这副身体，协议式的。杨叔的好像已经弄得差不多了，啊，杨叔的已经顶了。你这颗可能可以再顶一点。停转的量子，这个颜色有点怪怪的。停转是哪一个、啊？要是可以直接给他升个品质就好了。不老者的仙咒好像可以打、欸，啊，停转的另外一个好废哦，感觉停转用生的、欸，停转的另外一个是有用的吗？防御力提高 15%， 防御力再额外的提高 15%。翁瓦克，翁瓦克啊、哦！其实我也想要来个翁瓦克。翁瓦克跟盗贼公国看起来都还算有用。怎么收拾他？全看我心情。拿出魄力来，凉快凉快。好孩子，瓦克，让我看看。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。有火落吗？这么大的钻石，送给。以此为据，
你我都无法反悔。咕噜噜，流云那盾强，段春春，这么大的钻石还要给谁用？送给你，协议关闭。这么大的钻石，送给你。金老师，史瓦罗先生倒下了。哎，这个风属性说不定单横用得到。红瓦克是要能量是不是？两边都能量。这么大的钻石，送给你。咕噜噜，一心同归。玩死幽门了、哦！玩死幽门一直都有在玩呢、啊。说到做到，剑力启动，晚上开台变。坏不了的。50条能量，50条速度 ，OK， 轻松。毫无难度。哎呀！单等也需要超级破吗？不需要，单等是吃伤的我。或者进 DOT 队，坏不了的。启动之前，检测完毕。快招了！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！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！这么大的钻石，送给你。神奇突破！哎呦，这么大的钻石，真的好痛！出货了，出货了，兄弟们，出货了！哦，真的出货了！哦，这个好顶哦！这个东东，先留着，西路还要用到。这么大的钻石！看烟花，他们玩弯死幽门。与此为惧，你我都无法反悔。一心同归。啊，来去看宝可梦大师啦！这么大的钻石，送给你。雷吉莫西，协议关闭。会有这么大的钻石，警员。爆率效果命中，其实也不是不行哎、欸，他、啊、这怎么那么强？红瓦克不是能量回复都丢了？乱讲，这个省的。收工，你嘎拉或帽子都可以。我嘎拉穿那个嘞，仙舟嘞，更强，罗浮仙舟，顶级。击破神加双爆，它的归宿就是往下一捅，对吧？击破神加双爆还加速度嘞。85哎、欸，25速血，哇，136速，嘎啦嘎啦！要是这个衣服也给他升个速度出来，无敌！啊，看神奇宝贝大师了，收工。